音乐剪辑思维，做音乐节奏断点突变效果。这是我加入没有经过剪辑处理的背景音乐成片后的效果，看了之后也还是可以的。这一期我们来说说一首背景音乐，我们如何利用突然断点增加悬念或者是惊悚的氛围感。在这里我们首先来对比一下经过音乐断点剪辑后产生节奏突变的效果。好了，你看完之后，音频剪辑前后的对比，在观感体验上，前者是平平无奇的事件叙述，那后者呢，它会给观众一种悬疑惊悚的氛围感，带给观众情绪上的升华。它和我们上期视频所分享的音乐戛然而止，虽然在性质上都是让音乐突然停止，但是在剪辑手法上和最终的呈现出来的效果却是天壤之别。这些剪辑思维和剪辑技巧，只要你平时看电影或者是欣赏别人的优秀作品时，特别是玩二创剪辑的朋友，你多去研究电影预告片的剪辑手法，那对我们的剪辑思维会有相当大的帮助。今天这里我们讲的背景音乐剪辑手法，特别适合惊悚、悬疑、紧张的氛围，它在这类电影中，特别是预告片中会被经常的用到。首先你要确定剪辑思路，这里我们先看这个片段的剧情。我方维和警察制服嚣张歹徒的一个精彩情节，我们粗剪完成前面开始部分的剧情，是为后面精彩剧情制造悬念。那我们在剪辑视频时是知道这个剧情发展的，但是观众呢，在看你视频的时候，他是要从第一秒开始观看来了解剧情的。那么我们常提到的剪辑思维就在这儿了。我们在剪辑时，为了在这短短的几秒钟制造一个更多更大的悬念氛围，那说白了就是用这个断点吊观众的胃口，给观众一个吓一跳的感觉。首先我们原素材里，你需要人声的片段做人声分离，我们只需要原素材里音频里干净的人声，其他的地方你根据元素联想法添加我们需要的音效。然后呢，我们先从头看剧情。这个剧情的开始，我方对讲机喊话，我方人员遇到袭击请求支援。那紧接着就是抓捕恐怖分子，在这里交代了场景是匪徒利用混乱的人群作为掩护，他极其嚣张，但是我维和警察呢艺高人胆大，这里果断的扣动扳机。我们剪辑思维关键点就来了，那在这个位置，枪口喷火的位置，音频轨道分割背景音乐。我们在分割背景音乐时，注意看这里音频音浪波峰高的位置这个点，也就是这个鼓点响起之前，在这个音频波谷最低点分割。主轨上素材，此位置在剪映素材库添加一张黑色图片。我们分割后的第二段音乐对齐黑色图片的结尾，那这里黑场的时长也就是断音时长，一般情况下 1.5 秒左右，你不要高于2秒，也不要时长太短，要给观众留下想象的空间。重点是添加音效，增加氛围感。第一步，在黑场前，背景音乐末尾我们加一个氛围上升音效和一个转场音效。音效需要你试听手动调整好位置，这是剪映手机版在剪辑音效时它不友好的地方，那就是看不到它音浪的显示。如果我们在 PC 端专业版，音频剪辑就更加快捷和准确多了。第二步，黑场位置加一个倒放叉，需要剪切，我们这里切掉急速上升的部分，我们只需要这一段平缓上升的音效。第三步，黑场结束，这时后面一段背景音乐开始的位置，我们找到音浪波谷位置，打上一个关键帧，定帧，时间轴移动到前面波峰的位置，把音量调整到最大。我们在这里再加一个重音转场的音效，那这个音效你要根据你自己剪辑的画面元素找到适合的音效，其实它是没有固定的，它起到了辅助增强音乐响起的突然性，增强震撼的氛围感。它起到的作用就是让人有突然吓一跳的感觉。你学会了吗？4个音效送给你，回去剪辑练习用。下期视频再见。